近年来吹起一阵野餐热潮，一张垫子、一些点心就能和亲朋好友共度美好时光。台电在6月18及6月19号2天的下午，也要把下月不插电音乐野餐 Party 搬进大安森林公园，以不插电音乐表演方式陪你野餐嗨翻周末的午后。野餐其实很简单，它是透过一张垫子跟一些小小点心，那就可以跟亲朋好友一起就是享受美好的时光。因为野餐它也不吹冷气又不需要是又环保又节能。那其实透过这样的方式，其实是可以传达我们节能减碳的一些意涵在里面。延续去年下月节电之密室逃脱所获好评，今年一样有节电情境体验活动等民众来闯关。另外还有省电达人的经验分享及有奖征答等活动，现场并备有多项好礼。活动参加前100名还可获得造型野餐垫。民众来透过这样子闯关，然后他一种团队的合作来层层解密，然后从这里面呢，他就可以去了解到整个节电的一个知识，还有一些养成一个节电的一个行为。一起节能减碳闯关抽大奖，下月不插电音乐野餐 Party 给你一个丰富的周末飨宴。6月18、19大安森林公园见。台电公司综合报道。